当臭猫第一次当卧底，来看这好。我操，不是仓库，就6万块钱，啥也没有啊！我靠，哎，我去3强度了呀！我靠了，天崩开局！我操，有8张卧底证吗，兄弟们？号主留给我唯一的机会就是要打卧底吗？我操！来，号主打卧底是吧？行，我先用卧底证，这几张卧底证给你挣点存款好吧，挣点启动资金好吧，兄弟来。选择的话，咱们选意图好吧，咱们看哪个图进得快行吗？好，意图秒进行吗？来整意图行吗？我操，啥呀？没有卧底科技也牛，我还有个电话，我靠，7发子弹不是？哎，翻村户我点兄们可以，空投我操，空投太远了呀！毕竟我们看这翻村最肥的箱子在不在兄们？哎靠，有人，等一下，我操！哦，哥，保定要队友，我红光。哇，得吃了！我操，真他妈带700发马格兰，你要干嘛呀？那个打生化呀！我操，白门被吃了，是这个人吃的吗？我改建模式，完了来人，找一个。我操，不是卧底吗？也是卧底，我操！哎，不好意思，同行，没有办法，好吧，我也要破产了，懂吗？我只能含泪对你们出手了，好吧？黑市先买个老鼠药啥的，行，稳住，好吧？来，我红光快买了3加密，行吗？老鼠要买1瓶，好吧？我快没钱了。我操，不是啊！这来张黑卡，哇，有的，稳了，兄弟们！我跟你们说，这把咱们随便挣点，好吧？下把的话，咱们开张黑卡，直接启动资金又有了，我靠！哎，我去！哦，可以。哎，来了，必点关注。我来点。嘘，别急，看到没有？枪口露出来了。打脚！我操，这不是！哇！转！没事，纯赚的好吧，纯赚的不亏好吧，哥们。纯赚不亏，让我看启动资金多少，兄弟们。2个红色变卖物的话，也就20万，我靠，战备呢还是不够好吧？毕竟黑卡咱们留着，咱们再打一把卧底好吧？咱们再凑点启动资金，咱们直接开黑卡，懂吗，哥们？来，兄弟，卧底的神，兄弟来！哇，依旧是翻村卧底，我靠，这把还有折耳根吗，哥们？来，别，我们是卧底，就我们折耳根打不到我们。哇，第一次跟折耳根间隔这么近，好紧张呀，我靠！偶遇折耳根有点，哎，我操，完了手滑了，完了，我操，我他妈手贱呀，我靠，下一次打他了，别急，我操，防御可以，兄弟，来，快走！我操，这折耳根打得这么痛，这卧底身份是怎么恢复呀，我靠，完了呀，我操，啊，别哥，我错了，手贱呀，我操，滚，哥，快恢复，我操，这人机这么痛，爷爷，快恢复。哦，没有兄弟们，我说主要是这把空投不好，懂没懂？我说实话，我主要是想刷一把有空投的复活点的吧，来。大臭猫来喽！来，兄弟们，这把绝对有那个啥，你看这把空投就进了很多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一切都在计算之中，好吧，兄弟，来，问题不大。挖狙，完了机甲，不是我打机甲，有没有种可能机甲在脚下？我靠，完了，阿多斯，我打一个。我操！我的空投呀，被机甲抢了呀！我靠！啊，这机甲给我等着，真的，我这把他妈必须制裁你了，真的！啊，别哥，不要！这把呢？空投干动。哎，没事。上把主要也是没空投好吧？来，我这把我必须吃一个空投，真的，我操！我已经对空投产生一种执念了，懂吗？真的，我不吃个空投，我真他喵的气晕了呀！我操！别急，空投近在咫尺，行吗？完了脚。操！我操！我打7套吗？不是，为什么7套呀？我靠！为什么又没空呀？你们完了，废了！别炸！升华，找一个。对手呢是现在破产了，想点欢乐给主角的触摸电赔。还有3张卧底证，我要靠自己的嘛！来，最后一把卧底，兄弟，最后一把，只要能到达那个地方，我做到了，兄弟们，我做到了！我操！哦，2根黄银，牛逼！来，比买瓶老鼠药，哥们！我操，完了！
51。妈的小卧底，你打到我打你妈！还骂我操！卧底咋了？卧底你打不过？哇！怎么还有啊？行，兄们，来，3年之约已到，好吧？来，我做到了，兄们，来4根黄衣，130万的启动资金，来这么多大砍刀，我操，可以来。还有张黑卡，兄们，来3年之约已到，卧底给我滚，哥们儿，不认识你了，懂吗？3年之约已到，邱师傅直接忘本放弃，卧底穿上7套，欲听后事如何，且听臭猫下回分解。